傻的追根究底，现在喜欢浅浅的笑而不语，很多事情都在影响你的情绪，不能好好收拾就会鸡毛一地。未来还有很多的风风雨雨，一旦松懈连快乐都养不起，想想那些无可奈何无能为力，没有知识而变，谁能无畏无惧。在这需要养家糊口的年纪，你有什么理由不去努力？哪怕半船半到了昏天黑地，也别诉说难过诉说委屈。这需要养家糊口的年纪，谁的心里没有受过委屈？生活有时要自己哄哄自己，把心缝缝补补，然后继续。养家糊口。